这里是贵州省青龙县高岭村烟洞生不见脊，被央视《地理中国》称为微笑千坑。在亿万年的时光里，这座位于青龙县大山深处的千坑，始终保持着微笑的姿态，仰望着苍穹。据当地的村民讲，每当暴雨来临的时候，千坑的脊部总会发出各种怪异的声音。千坑的脊部很神秘，也很诡异。我们经过用无人机探测，最后决定在瀑布旁边作为下降，看看千坑的脊部到底是什么样的结构，最深处会不会有惊人的发现？揭秘微笑千坑神秘的面纱，跟着我的视角出发。今天我们探险中国8个人，队长带领我们来探贵州的微笑千坑啊。这上面有3个。现在是王浩和队长在用无人机探测这个微笑千坑到底有多深。不要碰到这些沼气了。给你们看这个。笑一张嘴巴在微笑。右边的。现在我准备开始下降啊，队友都在这儿等。王浩、帅帅、楠楠、依依啊，队长在前面开线。这是第1锚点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马帮主。我们今天在贵州省青龙县的一个微笑千坑啊，我现在准备下的这个是微笑千坑。这个千坑曾经央视组织过好多次探险队，都没有探到底。今天我们探险中国，一探到底。OK， 一照一样的千坑。这个现在是微笑千坑，我扔石头测试一下它到底有多深。拿块大石头来测试一下。好的。大石头测试。好，你对着，我现在测试，你数。大石头太小了。太小了。来，马帮主，这个石头测试一下。好的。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。现在是这个千坑的位置，我现在准备开始下降，迎着这个水流。这是我们队长在前面开线。我去，这个深不见底啊！你们看那个水流。往下下吧，这个地方磨绳注意点哈。好。就是你那个地方磨绳注意点。好的。底下我刚才测试深度还有8秒。还有8秒。你的脚下全是碎石，这个土我已经清理了，基本上清理干净了。你下次注意一下，还有我发现不了的裂痕，你别给它石头给踩下来了。好的。没发现的啊，下。好的。这个微笑千坑，你看它像一个嘴巴，下面云雾缭绕，根本看不到底。下面有多深没有人知道，我们初步预计下面是3厘米。队长现在在下面打锚点，我们就是1根绳子，全程1根绳子啊，7毫米的绳子。我下面挂的是包和绳。看这个千坑，这个景观真的特别漂亮，就是深不见底，没有人知道这个千坑下面到底有什么。